请问牧场有多少条腿？这每只动物的腿都不一样，这怎么数啊？干嘛要数啊？直接蒙一个不就得了？你确定？看看后面的答案区。我去，答案一般不是只有四个吗？这次作者不想武德，弄了这么多答案，还不是为了防你这种大头虾玩家？问题不大，还是可以蒙，只不过时间长一点而已。我看这个二三五是眼，就蒙这个，说不定一发入魂。嘿，别呀！你看，选错了会受惩罚的。飘仙，你好弱呀，不就受了一点点惩罚吗？继续蒙。嘿，别！哎呀，又完蛋了！你再好好看清楚，回答错误五次，将引爆所有的加油桶。啊，就为这么多加油桶？那我的大水牛电脑不是要爆炸了吗？现在知道问题的严重性了吧？还有三次机会，可要好好珍惜啦。知道了，那箱子给的云团有什么用啊？等等，我上去观察一番，再好好想想。哦，有了，利用云团把不同的生物分类，同种生物更好数脚。来，把同种生物围在一起。还是不要结诡计多端啊。先把最危险的爆爆蛋围住，爆爆蛋呢是两条腿，一只两条，两只四条。嘿，别乱动啊！飘姐，这些生物都有多动症，有这围的功夫，还不如直接数呢。也是，这种违法不现实。那咱们直接数，你数小生物，我数大生物。OK， 一蜥四条腿，伏龙怪两条腿，恐龙四条腿，骷髅怪两条腿，小鹿四条腿。Later。飘姐，我这边小生物的小叶子是103，怎么会有单数呢？可能是东东是单脚的吧。我这边是102，那加起来就是205。回答错误，啊，好多次，这么明显是不是你数错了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刚刚听到炎炎蝎是四条腿，符文怪是两条腿，不对，炎炎蝎是六条腿啊，这两个大钳子你都没算是不是啊？还有符文怪是四条腿，啊，这也算的吗？还有东东是两条腿，加上两只就是四条腿，你是不是也漏数啦？不是合体了吗？还算两只啊？那我再认真数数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了，表姐，这次准没错。我这边154，加你102，那是256。啊？怎么又是错的？我服了你啦！怎么又数错啦？没有啊，我一个一个看得很清楚的。你是不是把羽蛇神也给算进来了？对啊，一条蛇两条腿。你真的是画蛇添足啊！这蛇哪有腿啊？算了，还是让我来数吧。飘姐，你一个人能数清吗？刚刚我们中陷阱的时候，我看到外面有宝箱，箱子里面有饲料和减肥药，这有什么用啊？我明白，是把它们喂大，然后观察脚丫子就方便了。哦，懂了。你去喂，我一个人在这里好好数。五只鹿，20条腿；四只符文怪，16条腿。这样看果然一目了然。2000 years later。数好了，数量一共是218条。飘仙，我们仅剩一次机会了，我的电脑全靠你。放心好了，点吧。我也成功了。看似普普通通的数脚丫子，实则得好好了解迷你生物的形状。最后再问一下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沙虫是几条腿吗？